薛之谦也算是胆子非常的大了。前阵子李雨桐还在撕他和前妻高磊鑫，趁其前脚说高磊鑫脑垂体瘤扣脚复合了就怀孕，很明显当初说前妻生病就是在合伙骗自己钱，因为这个病据说是怀不了孕的。结果没想到今天晒娃姿势很果断啊，晒照三人手指对着画面温馨，并且一段文案也是相当深情了，说什么无论人生贫富顺逆，三个人都要相依为命，不离不弃，看着很容易让人感动啊。反正薛之谦的一些粉丝都激动得恨不得痛哭流涕的样子，一会儿又是在发抖，一会儿又是激动的哭了，一会儿又是五味杂陈说不出话，真的很有共情能力了。但是一边有人为薛之谦有完莫名其妙感动得一塌糊涂，一边又有人发现薛之谦晒的这张照片似乎有所不妥啊。不少网友都在说薛之谦这是为了摆拍强行把小宝宝的手指掰出来的吗？看着红彤彤的。有网友科普说刚出生的宝宝确实不应该这么掰手指，因为这件事情还掀起了一片骂声，说薛之谦为了摆拍真的是相当狠的下心了。甚至有网友说杨幂长期被吐槽不爱自家的娃，但当初也没这么对过小糯米啊。说到杨幂当初生小糯米，她晒的可是一家三口的手靠在一起的照片，小糯米的手呈自然握住状，这样就有点儿冷。别的不讲，单说现在娱乐圈的明星有娃吧，确实也都很喜欢弄些花样拍照，比如黄晓明当初有了小海绵，晒的是他和小海绵拳头对拳头的照片，晒拳头的还有任嘉伦，很小心翼翼的把宝宝的手摊在自己的手掌。陈妍希陈晓这个石头剪刀布的晒宝宝姿势也是很有趣了，哈哈哈。章子怡当初生醒醒也是轻轻的握住小醒醒的拳头不敢用力的样子，有的是和宝宝的小拳头合照，有的是和宝宝可爱的脚丫子合照。比如付辛博颖儿这一对谢娜和张杰的晒宝宝照，是直接把两个宝宝的脚用自己的手圈在一个爱心里，哈哈哈，很萌很有爱呀。晒宝宝手脚的太多了，于是有的明星就又在开脑洞了。比如林心如晒小海豚的时候干脆不露出宝宝任何部位，只晒了一张宝宝的脚印图，很新奇的想法，这些行为其实都可以理解吧，或许只是想给宝宝出生面试的那一刻添点有意义的画面，所以各位星爸星妈才会绞尽脑汁的想一个姿势做一个画面定格，想来了也可以算当爸妈的各位送宝宝的一个暖萌见面礼了。但强行掰婴儿手指这个是不是脑子走的有点太偏？